大家好，我是野龙。然后现在已经是3月中旬左右了，然后春天已经完全的到来了。村里面也开始为春耕、为农忙、为种田，已经陆陆续续的做着准备了。然后今天天气不错，然后村民自发的去修水坝、通水渠。然后我们今天去看一下情况到底怎么样。这是我们村上游的一座坝，这个坝名叫大坝。这座坝承载的任务就是灌溉我们整个莲花池村所有的农田。现在看起来有点破旧，但是它的蓄水能力还是可以的。把水一拦住，然后水就会满上来，然后从这个沟里就会流下去，一直灌溉下面的农田。看，这就是水渠的一部分，已经被清理好了。好，然后上面也都已经清理好了，我们追了半天才追上，现在正在这里清理。每年到这个时候，差不多要种田的时候，村民就会自己自发的组织，然后带铁锹啊、铲子啊、锄头啊，选一个比较好的天气啊，大家一起来清理这个沟。以前这里面是一个泥巴筑的沟，然后里面有好多泥鳅，在秋天的时候水干的时候可以翻好多泥鳅。后来改用水泥来建造了，水泥的话就用的久一点，然后质量也好一点，但是里面没泥鳅了呀。沟边长满了野菜，顺手采几根，然后晚上可以炒一盘菜吃。咱要是盖毛，说牛。那是养狗的高，那牛我那可以吧？我那到了完多方便的高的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。然后随着春天的到来，我们农耕生活会陆陆续续的展开。然后接下来还有好多好玩的事，我会在家给你们记录，慢慢的记录。记得关注我，接下来视频更精彩。